拿货呢是2万块钱，我们卖给丢哥的24000多块钱。花费20万去翻新一台15年的老车，天津港丢哥说车的 LS600，上期已经把内饰外观通通拆空，今天将会对底盘老化损坏部件通通更换维修。很多粉丝不太了解我们到底是分几步走的。当然，现在丢哥这台车呢，我漆面已经喷完了，现在呢，我准备做什么呢？我准备把底盘好好的整理一下。来，为什么我们会拆散喷漆，而不是把所有的东西全部清空呢？这个东西我们有学问的啊，我个人认为是这么认为的啊。如果说原车没问题的前提下，我也不建议大家拆这一颗螺丝不剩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有些东西我们装完以后，毕竟不是主机厂重新去组装的，我们肯定跟原厂的会有差别。所以说，在我的认知里面，我是修车的，我觉得没问题的东西我绝对不会拆。然后，当然这台车的底盘有很多配件，兄弟们，为了想把这个底盘配件做到公开透明化的。然后我也测试了这台车到底哪些位置需要更换的，今天跟兄弟们好好的捋一捋啊。首先呢，4条警灯，这4条警灯呢原厂的，拿货呢是2万块钱，我们卖给丢哥的24000多块钱，然后包括全部装完，这个就是摆臂、球头、胶套等等啊，包括犄角胶的拉杆球头。我对于丢哥这台车的底盘件，我有深刻的了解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我觉得易损件的该换的换一下。气包还有个定齿，因为定齿来的时候确实有不单码，很多粉丝因为想要靠那种翻新大梁的炫酷的视频等等啊。然后今天呢，我跟兄弟们好好讲解一下，其实老车整备翻新，它是个伪命题来的。针对这台600的，大家都知道，我如果说盲目的去把它拆散了，重新给它翻新了，在我的认知里面，它是没有意义的，因为这台车的底盘是好的，我干嘛要去把它拆散了呢？如果说你一定要为了视频好看，然后把所有的东西摆在地上给兄弟们打散的新的，这只是一个视频的噱头。但是我们是修车的，我一直强调一个事情，我没有原厂的工艺，包括喷漆的。很多粉丝也看到整个漆面全部打散以后，做一个事情，做定泳啊等等啊，这个我在我的认知里面，我觉得没必要的，我一定不会去做。但是如果说客户一定要求的，我才去做。就像底盘。这台车底盘板板正正的，大梁板板正正的，干嘛要去做呢？兄弟们，我准备把这个全部装完以后，然后我们再去试一下，然后内饰呢逐步的去完成。期待我们准备内饰的时候再给兄弟们讲解。离开真的残酷吗？或者温柔才是可耻的？或者孤独的人无所谓，无日无夜无条件。前面真的危险吗？或者背叛才是体贴的？或者逃避比较容易吧？风言风语风吹散，往前一步是黄昏，退后一步是人生。风不平浪不静，醒来不安稳，一个岛锁住一个人。我等的船还不来，我等的人还不明白，寂寞默默沉默沉入海，未来不在我还在。如果潮去心也去，如果潮来你还不来，浮浮沉沉往事浮上来，回来你已不在。一波还未平息，一波又来侵袭，茫茫人海过风暴雨，一波还来不及，一波早就过去，一生一世如梦初醒，深深太平洋你深深伤心，深深太平洋你深深伤心。离开真的残酷吗？或者温柔才是可耻的？或者孤独的人无所谓，无日无夜无条件。前面真的危险吗？或者背叛才是体贴的？或者逃避比较容易吧？
锁住一个人。我等的船还不来，我等的人还不明白，寂寞默默沉没沉入海，未来不在我还在。如果潮去心也许，如果潮来你还不来，浮沉沉往事浮上来，回来你不在。一波还未平息，一波又来侵袭，茫茫人海狂风暴雨，一波还来不及，一波早就过去，一生一世如梦初醒，深深太平洋你深深伤心，深深太平洋你深深伤心。17歲那日不要臉，參加了挑戰，明星也有份熒光，短短一年太新鮮，記得星光發哥都已見過面，後來連小主角批得了。29歲頒獎的晚宴，fans 太瘋癲。來聽我唱段情歌，一曲歌詞太經典，我的真音假音早已太熟練，然而情歌總唱不厭。喜歡我別遮臉，任由途人發現，儘管唱，用心把這情緒歌中演。唱情歌，齊齊來一遍，無時無刻都記住掌聲響遍天。來唱情歌，由從頭再一遍，如情夢有點淚流難避免，任帶起跌拍子改變，每首歌是每張臉。喜歡我別遮臉，任由途人發現，儘管唱，用心把這情緒歌聲中渲染。唱情歌，齊齊來一遍，無時無。外观以及底盘全部整备利索，下期我们将会对全车内饰包覆翻新，让我们一起期待一下最后出来的效果。整车内饰呢，我们可能要全部大返工。